大家下午好，欢迎来到交易修行成长驿站。现在是北京时间下午14:06。我们继续回到 Coinbase 4小时线的 K 线图啊。刚才我又截了一张这个收益率的截图，这个是15号的，这个是上期10号的。为什么晒这个单呢？不是因为别的啊，这期我想讲一讲方向是不是交易获胜稳定盈利的关键因素。我的答案是啊，不卖关子，不是，方向不是最重要的啊。那为什么这么讲？接下来大家听我讲为什么。很多博主包括我们散户小白们交易的时候关注点只有一个，你是买涨还是买跌，做多还是做空，所有的关注点都在这儿。结果呢，对了吗？没有什么对不对啊。对的时候自认为聪明，我聪明，我对了，我智慧。错的时候是怎么样？找10000个理由干嘛？钱多点就好了。都怪他，都怪这个博主，都怪那个人，我听信了他的谗言。你是250吗？你把自己的钱主动权随便就轻信他人，是你二还是人家傻？你的钱你自己不负责，相信哪个博主，哪个所谓的高手达人，大 V 小 V 骗子带单群，你不傻谁傻？那回过头我们讲为什么方向是不重要的。其实重要啊，但是不重要的原因是什么？你没办法判断提前预知，哪怕是1分钟提前预知，那你就不用求别人了，你也不用学什么别的东西，你只要提前10秒钟，哪怕是能提前预知所有投资品种，不管是哪个投资品种啊，它的行情未来走势的话，你就完全可以赚得盆满钵满啊！你就是比印钞机都快。但问题这个是不可能的，除非是什么？你是主力大的庄家，因为你能控盘。你是吗？你一个小散户想赚便宜想赚钱的人，拿小钱博大利润的人，你的心态必然是往赌的方向猜的方向走。所以方向你永远不可能猜对，你也做不到，但是你就妄想把方向猜对了就能赚钱，掉到这个死胡同里。所以你时赚时亏。比如说从84500你做多了，一直能拿住吗？5月10号是这个收益率，5月15号是这个收益率，我是不是傻呀？这个时候是不是应该平仓啊？这个时候是不是损失了一些，它掉下来一点？这种马后炮扯淡没有用啊！我要是知道它一定会往下掉，我当然是怎么样？要大的收益率，不要小的收益率，对吗？问题是这是马后炮，我上哪知道去？没法知道，只能猜测未来的可能性。比如说走到105800附近，回调到100800，然后我是什么？上一期怎么讲的？我说移动止损位往上移到什么？长期上升通道的下沿，只要不跌破继续持有。然后从这个最高点的利润点到这个附近的这一部分利润，我就当什么？是可以让利润继续奔跑的保险。我要如果直接在这儿止盈，未来假设它要涨得更多，我就吃不到了，是这个逻辑
而且我的交易频率是什么？比较长的，不是短线、超短线的这种交易，所以根本就犯不着频繁的去做单，用不着。之前我讲过时间概念，交易频率的时间概念。你无论是日常生活当中干什么，你都会以准点的方式去跟人约时间，无论是吃饭还是工作。因为这样的话，你有一个提前量，无论是准备呀，还是应对某些棘手的工作呀，你都能有个预案，提前准备完了，尽可能理性的去判断，降低风险，提高成功的概率。但如果你要是1小时以下，几分钟你就做一个理性的判断，不可能。别说1分钟级别的，就是15分钟级别的，你15分钟内快速做出反应，做出所谓的理性判断跟技术动作应对策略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你只会符合人性的怎么样往赌博了走，这个是关键。完了还有一个，因为你的账户时刻钱的数一直在增长减少做变化，这是真金白银，所以你的心理怎么样，一定会跟着变化波动，所以你会坐立不安，所以你会时刻盯着这个 K 线。你盯着这个 K 线，然后这个 K 线就如你所愿了吗？不可能啊。有的时候是如你所愿，那是因为运气好，不是因为你施了咒语，然后他按照你的心意、你的预期这个行情演绎了，那是扯淡。但如果你理性的面对这个问题，你就会发现方向只是可能性，但是你的应对是理性的，但是你这种理性是建立在哪些根据上、底层逻辑上，然后促使你管理你的账户，管理你的头寸，管理你的止损线、开仓点位、平仓点位，这些是本事啊。所以综上所述，方向的预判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在变盘点重要的可能性，或者多或者空，在这个位置上进场。比如说这个单为例，在这个位置它画了一个连续的底背离，始终都是底背离，然后还有一个泡菜指数，再加上成交量，它这段时间整个它是缩量着往下低，底背离，然后整体到这儿还是底背离，然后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双底上来以后，密集纠缠的价格成交量这个区域密集的纠缠，然后通过什么下行通道，也就是说从这儿开始下降的这个通道，在这儿纠缠，下方止损就应该做多，高概率成功的位置，这个就是变盘点，适合开仓进场的位置啊。然后上来以后直接把怎么样长期上行通道通过，完了纠缠一会儿，踩住再继续往上。那么好，又形成了一个新的趋势啊。新的趋势形成之前，我们讲一下这个位置斐波那契它通过多少 0.618 这个区间。通常如果它是推动浪下跌反弹，然后再继续下跌的话，它通常不会超过 0.618， 这是概率，不要问为什么，高概率。然后一旦通过 0.786 的话，继续向上的概率更高，不是一定啊，是概率。这个是方向，大的方向，大的逻辑。那么好，这个时候又形成了一个趋势，什么趋势？我们可以画一下啊，简单的画一下，向上的一个趋势。那这个趋势就有可能什么？是一个新的推动浪。
12345也有可能，或者是12345都有可能啊，我们不知道，只是这一个趋势如果守住了，它就继续向上。那这个趋势假设一个推动浪结束了，我们再可以测斐波那契。那么好，刚好我们测出来什么 0.618 在哪儿？就在这个密集纠缠的这一区域下方。那好，我们还是止损位还是在这个位置啊。如果它下来撑住这一线，也就是说 0.618 它能守住，或者是 0.786 都有可能啊。如果强势行情的话 0.786 然后就继续向上的概率会很高啊。然后上方第一个阻力位是什么？长期上升通道的中线中轨这个位置，目前也就是哪儿，刚好超过之前11万这个附近上方。如果一气儿上去，那第二个阻力位那就是14万这个区间啊。随着时间往后推移，这个价格会越来越变得高，因为是斜向45度的这个趋势线上升通道。所以说我们综上所述讲的不是方向，而是什么可能性的前提下我们怎么应对的问题。这里头有斐波那契，有波动，有趋势线，还有成交量、价格、成交量、泡菜指数、相对强弱指数等等这些问题，还有长期的上升通道，这些我们都是这1年多来始终讲的这几个关注点，数据分析的关注点。我们从来不预判怎么大方向是涨，但是从来不预判明天一定涨，明天一定跌，没有这一说，别吹牛了，就是只是讲可能性。如果这个行情要是这么走，我会在这儿止损；如果这么走，我会在这儿开仓，我会在这儿平仓。平仓讲的比较少，为什么？平仓是最难的啊，也就是锁定利润离场，这个是最难的。巴菲特最强的就是这一点，不赚最后一个铜板，所以人家能几十年如一日，从美国29大萧条到现在唯一存活下来，而且还在一线做这个资本游戏。每年一度的奥马哈股东大会，甚至比美联储开会都要有号召力。为什么？都是资本市场里头的真正实战的选手、大咖、大的机构资本都在看关注他的老爷子的动向啊。反过来，请问小白散户们，你们天天都关注什么？关注一些个二逼主播，自称大神的，他们是干嘛的？你自己想想。然后那些人非常优秀的正经精英，钱比你多，比你智慧，关系比你硬，消息比你快，然后你靠这几个破主播、破媒体大报小报、小道消息，完了用你聪明的小脑瓜，然后轻而易举就猜了方向，赚了钱了，稳定盈利了。是我嘴损还是你二？自己想想。所以我们是要干嘛？想尽一切办法找好的进场点位，这是一。还有一个，尽可能的规避风险，锁定风险。止损就是锁定风险。如果在这儿做多，下方没止损的话，你会怎么样？它掉下来，完了你不断的加仓吗？加到什么时候？你加一次仓，你的损失就扩大，你的如果是合约，你的爆仓点就不断的往上抬，很快，你都不用多说，你只要加到10倍杠杆，很容易就爆仓了啊。
相信做过一段交易的朋友听得懂我说的意思，然后你人性使然，会不断的按照你所希望的行情没完没了的自己折磨自己，不是这个行情折磨你啊，有没有你这个行情该怎么走还是怎么走。你算个6啊，你那点钱根本不够填什么的。所以还是什么，回到初心，你要怎么分析这个盘面，怎样应对这个盘面，然后你的小资金，你的小账户怎样才能管理好，克制你的人性，尽可能锁定住风险，然后稳定的盈利。3要素啊，一个远期的预期，也就是方向，它的可能性，不是一定涨一定跌，而是它的大方向，这个概率高不高，这是远期预期。还有一个适当的对冲风险，拿着现货、期货、合约这边做一些对冲，你叫不准的时候，这种行情你应该拿着现货适当的比例做一个对冲，如果真要是回跌了，你的现货这部分损失你能用合约的对冲单弥补回来损失，那基本上你可以锁定市场，如果增量上涨或者是下跌都无所谓啊，你都不会有太大的亏损，熬过这个动荡期，然后明朗了以后，你再把对冲单卸掉，这个是对冲。还有一个就是杠杆的合理应用啊，你用1万块钱撬动10万，还是5万，还是3万，这个是杠杆的应用啊。无非就是这3种，至于那个你的开仓点在哪儿，进场时机在哪儿，你的止损点在哪儿，这就是很多 K 线的分析方法啊，去应对要学习的东西。所以说我奉劝大家，如果已经玩进来了，无论是你玩的是加密货币还是美股 A 股，无所谓，你要学会锁定风险，控制风险，完了你得知道远期的预期，然后适当的应用杠杆去做你的头寸。那好，这一节就分享到这儿。最后我再次强调，上升通道已形成，这个时候怎么办？上方已经有了一个顶背离啊，然后 A、B、C 回调过后继续向上，还是破位直接下来。斐波那契关键点位 0.618 都已经讲过了啊。上升通道的下沿，你要是做短线也是一个止损线，非常明确了啊。那好，这一节就分享到这儿，希望大家交易顺利，多多赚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